合欢山杜鹃花季，游客上山赏花，其中来自彰化的游览车有人确诊了。来自彰化的福伦社，67人结伴上山，其中14人确诊。行程中海岛埔里酒厂，一行人甚至脱下口罩高歌。 来自台中彰化南投狮子会40个分会，齐聚彰化联谊池羊肉炉，还有福伦社到南部聚餐打高尔夫，或者到合欢山赏花。还有一团福星社相约宜兰出游，社团间成员来去复杂，一整挂单日新增38人染疫，累积确诊人数46人。这个传染链会这么严重，第一个它就是由起来做禁酒的动作，显然衍生出来的不止现在的这8个。 案例，那应该还会有。县长王惠美前一天才预言这串狮子会确诊人数还会增加，事隔一天果然成真，连自己也躲不过。下午记者会临时喊卡，原因是县长亲友重叠确诊者足迹，王惠美必须自主健康监测，这一把错综复杂的联谊活动，一把火烧到彰化县府。解中部综合报道。